好，今仔日是2023年2月7日，是第72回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咱今仔日阁是头第一个礼拜，是咱台湾文学欣赏会的专题。咱今仔日的主题是找找诗和音乐的和谐。黄南海甲余文庆相拄长拍出来的火星。照理讲，咱今仔日爱邀请即个余文庆本诗人本人起来吼，因为即个诗人真正是一个华语叫做讲低调啦，即马台语甲英语啊讲叫做 low key 啦吼，我 low key。low key 啊，真 low key。讲 low key 啦，就是讲伊即个人叫做 low key 啦吼。所以讲，检测伊较念伊若有起来，咱也是会当甲伊直接甲伊对话，这是上好。怎样？我要先讲就是讲，余文庆即个诗人呢，伊无出版任何的册，伊嘛无伫即个网络顶流通伊的诗，伊是一个怪咖吼。主要伊的诗吼，拢是透过一个好朋友叫做黄煞吼，咧甲谱。我会认捌伊较彻底，主要就是透过黄南海的音乐所认捌伊的诗。伊我讲，我这音乐好听，这诗嘛是足值得安尼学习，所以我就一直去透过黄南海老师，想讲要甲即个人找出来安尼啦。是吧？嘿，我感觉讲，因为伊的诗有甲别人有无共款的特殊性吼，所以讲咱若会当，伊认为讲伊只要专心写就好，其他伊无要管哦。听讲伊即马搁咧做因太太的店小二啦吼。所以伊较无爱，就是low key啦的人吼。所以咱只好就邀请黄南海甲王女士夫妇因吼做伙来甲伊介绍伊的诗吼。我感觉伊的诗是值得来介绍的，因为一般的诗人拢会发表嘛，伊完全是无所以我感觉看伊的诗有伊的特殊性。怎样黄南海先生伊的即个音乐家，其实黄南海老师伊已经甲算袂了的即个诗人啊，是歌星吼、谱曲啊但是伊甲余文庆伊的合作特别济，所以讲为虾米伊要竞选即个人来合作，的确有伊的特殊性安尼。所以咱今仔日咱就先请王女士吼，王淑女老师先来介绍余文庆伊即个人，听讲伊嘛是台南人嘛吼。咱的王女士老师走位倒去啊？敢有听到？有，你无开你的 video 呢？奇怪，搁走无去啊？有听到。无要紧，你哪讲哪做嘿。安尼我先各位线顶的朋友，安尼我先小解余文庆即个人啦吼。伊是1955年伫咧台南的后壁区德维后尾厝角即个所在出世啊吼。伊伫咧1974年的南一中毕业了，考到中央警察大学44级，后来转任公职。伊是伫咧1991年受到黄景莲老师推动的台语文学的喙讲台语、手写台文即个启发，较开始来创作台语诗。伫咧1995年的时，黄煞就甲伊鸟啊吼，讲伊办一个全国性的艺文活动，叫做发现北山尾
即个文艺活动，就甲伊邀讲叫伊着写《四车河之歌》，所以即首歌的成型就是1995年即个时阵出即个较大波的一个诗吼。但是早期文钦伊就有写过华语诗的底子，所以伊嘛真把握啊。伊是抱着讲诗有千色，飘逸四方，创作台语诗着爱有行出即个台语文学的无限性吼。伊用优雅传神的笔啊，来写出台湾近代史上值得记录的人物诗句，来展现出台语歌诗的气韵。望台语歌曲有搁较宽阔的演艺形式甲空间吼。互台语的水，因为有字、有词、有歌，会当搁传唱落去。这是余文钦即个人啊。哦，迄个老师，我请教你吼，你是怎样来熟悉即个？恁翁仔某是安怎熟悉伊的？因为伫即个差不多30当前，我开始要创作台湾艺术歌曲的时阵，甲即个台语诗的文学家啦、诗人合作来创作即个台湾艺术歌曲。伫即个中间呢，我特别呢来发觉着讲，余文钦所写的诗词啊，伊所用的字啦甲意境真景呢。字加文雅啦，真景真令人高尚啦所以我感觉讲伊的即个诗词的即个做法，我不止欣赏啦所以我想来甲伊合作，应该是一个真好的方向啦，是安尼结缘的。是讲迄阵你敢是伫啥物场合？伊恁敢是算盐分地带的成员？伊甲你敢是？伫即个盐分地带上介早伫台南即个政府啊，有关单位呢，或者讲文化局啦是较早就是拢无文化局，就是文化中心带头啦。迄阵啊，就是有咧办即个北山尾即个艺术季啦。即个北山尾艺术季的中间呢，因逐个有关单位请我甲做一首歌。就四车河之歌一首啦，四车河之歌这首不止长写出来了后呢，大家有感受到真令无共款的感受啦，当初大家有一个真好的反应甲共鸣啦，安尼较决定讲这条路应该就该扩大继续爱行落去啦，安尼就是个缘故。所以讲恁若已经熟悉30档啊，所以你看余文钦的诗，伊的种类应该是有介侪变化，无共款的种类哦。是，这个伊的变化不止多啦这个由王老师来讲。因为伊是对字拢足尔考究的人啊，伊所写的字就是讲，我今仔出即个天地夜曲，等下就会按伊的诗文内底会去介绍讲伊写作的态度，甲伊所用的字。当然就是讲，伊后来伊嘛想讲，伊写甲遮尔大波，伊写清唱剧，即人物诗剧的迄种剧本遮尔长，伊后来伊感觉讲写伤济啊，所以伊总改做三句，就安尼变成做一首诗，安尼伫算3行诗就对啦。对，就伫个伊的脸书面册顶悬伫发表。咱等下若有时间，咱则过来欣赏伊的3行诗。咱先请你来介绍伊即个天地夜曲，是怎样你会选即条诗？天地夜曲伊本身就是讲伊所做的台语诗的特色，我先甲伊总甲伊介绍啦伊就是用一个自由的诗体甲做用迄个重复押韵足济排比对比的运用甲韵脚伊嘛无一定讲固定按头到尾拢干那使用一个伊
文言音甲白话音，伊嘛拢会混杂咧使用吼。其实伫咧1991年到1998年诶作品内底，阮家己收录伫迄蓝营新乐府即个台湾艺术歌曲50首即本音乐著作内底，阮阁有选伊8首歌吼。啊，即个天地夜曲就是其中诶一首啊。啊，我想讲即个天地夜曲诶歌词吼，我先请黄博士帮阮读一下。无声天边月，无声天顶星，挂了天地无故里，水弦断相随。有听天边月，有听天顶星。挂了天地得相思，水弦当挂丝。风吹风停走千里，路岭虚华算目前。看见树叶淡了枝。行起鸟只声相对，天地啊天地啊，我问你，要等尊严到何时？哦，足水诶！我就是第一遍看到即个天地夜曲诶时阵，我着足感动诶。有也毋知要安怎讲伊诶感动安尼，咱搁请即个王老师替咱搁继续甲介绍伊即首诗。拄仔黄博士嘛念甲朗读甲足水嘿。OK，大家拢会当看画面顶悬啊吼，伊内底我讲诶自由诗体，伊就是伊用3字、5字甲7字来做一个句吼。啊，即种长底句诶做法，伊佫毋是讲乌白参差咧使用吼。比如讲，伊无声天边月，无声天顶星，这拢是5字。伊含下面迄个有听天边月。有听天顶星，可是互相吼，伊是有对应诶。跋落天池无故里，后来佫跋落天池底闪烁。即伊诶意境诶分别，就是讲头起听是无声，吼，天甲月，迄个月甲星拢伫咧顶头，但是无含咱离足远足远，所以感觉吼，敢若是。含咱诶世界是有足远诶距离所在，但是伊跋落去天地了，星甲月变成伫天地，竟然是近在眼前啦吼。那伊跋落天地底闪烁，本底是因为星甲月伫天地相拄诶是已经甲伊诶相思拍断，所以两个都无相思诶艰苦啊。但是合作伙了后，伊伫咧天地底闪烁，佮却是反映心中迄个两个有相拄，啊，甚至吼，佮会当唱歌诗即个感觉啊，吼。啊，下面风吹风停走千里，路岭虚华算目前。你嘛会当看着讲，伊所用诶字，比如风对路，吹对岭，其实迄个。名词对名词，动词对动词，即个伊诶所使用诶拢是有所有拢有对应吼。看见树花淡了枝，行起鸟只声相对，名词对名词嘛拢对甲足好吼。天地啊天地啊，我问你，伊拄仔即188字诶中间，拄仔即3句是用3字，但是照你讲，伊所押诶韵吼，拢是意韵啊。除了第一句，第一节诶第一句甲第二节诶第一句拢是 A 吼月，其他拢是押伊啊。但是迄个呀，你甲看伊天地，其实若照吼甲讲严格讲，伊天地嘛是押伊啊，所以。伊拢是用意韵来做伊诶韵脚啦，吼，这是长底句诶部分。
下面我要来讲伊个重复的部分啦，吼，比如讲，伊讲无声天边月，无声天顶星。照你讲写诗的人，伊诗内底的字就是拢足简洁的，伊袂讲去用重复的字，但是伊若要用，就表示讲即个对伊的意义已经是足大。但是伊毋是单一摆出现，伊阁是足侪事拢是重复出现两摆吼。譬如讲无声，这有出现两摆；有听，这嘛两摆。会当感觉讲，伊是要加重迄个语气吼。用跋落天地，伊咧写诗的过程当中，其实伊就有去感受到讲，伊心肝底的迄种层次已经无共款啦。伊第一遍写甲第二遍，互人佮看到的感觉已经是无共款啦吼。所以一再的重复，就是要提醒伊讲，伊要表达的迄个情感，吼，伊意境的部分啦。下面就是讲像押韵，我拄仔有提起，就是讲伊内底押韵其实拢押伊较济嘛，敢若第一逝吼，敢若第一逝的月是重复，除了字重复了后，伊韵嘛一定重复啊。其他其实就是拢押伊韵，毋过就是讲你也看伊其他的作品来讲，伊的韵脚其实拢足灵活，伊毋是死板地吼在使用伊的字吼。伫咧排比的部分啊吼，比如讲无声天边月吼，无声天顶星，你几句跋落天池无故里。水弦断相思，甲下面迄几句有听天边月，有听天顶星，跋落天池在闪烁，水弦动歌诗。大家应该会足明显，敢若看到我用无共迄色吼来甲伊，互大家伫咧视觉的方面去看，你就会当看出讲，伊所用的共款的句法啦吼。风吹风停，路冷虚华。走千里对霜目前，看见树花对迄个行去鸟食。淡了机对声相对，这拢是伊排比的韵，伊的用法。对伊的对比来讲，对比就是讲较强烈的比较，比如讲无对有啊，这就是一个做明显的迄个句法嘛。星甲月远在千里，却近在眼前。伫天地的水面顶，我着看到伊伫我的面头前啊，所以会通互人感受着讲，伊为具体的迄个风景，也是讲伊所看到的物件来描写，然后伊阁去照着伊听也是看，去写出伊心底的迄种思念的感情。即种布置其实是一个做遥远的期待的迄种迄种等待，但是就讲伫咧心境上顶悬，伊是毋免相思了后，伊就会当唱歌诗，嘛是一个足正面，互人有望的感觉啊例如讲中，我会感觉讲，伊互人伊的文字内底，就是阁有互人感觉有视觉的迄种发现的迄种惊艳的效果比如讲无距离，咱看是可能徛做伙，也是讲物件放做伙，无互相之间无距离，但是伊是搁伫遐在闪烁星甲月搁伫遐咧闪烁，互咱看着心头的感受甲目睭的感觉，去拢会当连做伙啊这是互人感觉足惊艳的所在。我感觉伊的诗内底对景甲情甲意境的铺陈，拢足有设计啊后壁佫有写着讲，伊文言音甲白话音掺在做的部分，比如讲水弦断相思，迄个断伊就用文言音嘛风停
伊就无用红，伊用红锭的红。除了即188字的内底，都除了即2字是用文言音以外，其他其实拢是白话音吼。但是你虽然每一音每一字咱拢看，可能拢捌伊，但是你个感觉讲伊安尼甲写出来的是，伊就毋是干那讲白纸黑字的感受，佮有互人一个画面啊吼。讲要等准演到何时？即个天地，伊甲我分享是讲，古早人就是咧建设迄个南环迄个所在是其实死足侪遐个部落的英雄啊！啊，伊是曾经伫遐，真正就是伫遐露营，啊，伫遐去感受迄个气氛啊，吼！啊，伊掘一个头，一个梦境，一个头挖起来，较真正敢若感受着讲，鸟食总行去，袂像伫替遐个人心肝伫替因诉啥物悲哀的迄种意思啊。啊，但是就是讲无明讲，吼，伊所用拢是足含蓄，吼，互人感觉讲伊真有一个甲文字使用的迄种价值性表现甲足好，所以伊讲诗有千实，吼，迄个互人感受着讲伊对诗对字，伊是足尔啊宝贝，啊，伊嘛是足尔啊有感情。我拄仔有讲伊是一个警察，伊是警官。吼，摕落来了，较去做公务人员。啊，一个警察的身份，伊有即种无共款的迄种，我袂当，我毋知影讲会当用伤真啊，吼，伊的气度去描写，吼，伊所看的世界。即种诗人，一般在咱现代敢若真少会当联想做伙啦。啊，毋过我就是讲。长期和伊文钦先生做伙，我甲伊当做若像迄大兄安尼啦吼。因为伊加我足侪岁，啊，伊比黄老师减足侪岁啊。但是阮着敢若足好诶朋友，伊也足愿意将伊诶诗来分享互阮，阮嘛感觉，唱伊诶作品嘛是一个真水诶代志。就即首诗吼，我来讲。我迄个作曲方面，甲迄个演唱方面吼，要来解说即首歌啦吼。会使讲情景吼，拢总有。天星是无声天边过，足远的所在无听伊声音啦，目睭看会到的吼，天边的即个月亮。即个嘛是会使讲一个其中的一个男主角也好，无声天顶星，哦，悬悬的所在，目睭看着这星，特别咱若看着即个空气若较好的时阵吼，看着迄个月亮边啊，就是迄个北极星，拢总是一定是连做伙的吼。啊，咱就看会着，无听你讲啥物。虽然是遥远的遮尔的距离，遮大的距离，但是呢，因若会当跋入天池啊，就会使讲伫眼前，咱看着是无距离哦。啊，跋入伫迄块天池内底，就是就自己做伙咯，哦。这个时阵呢，你跋入去水池啊，水池啊所发生的这个涟漪啊，哦。就是一个震动，一个波动呢，迄个时阵相水就断去了吼，较无需要讲来相水，就自然有甲做伙吼，三甲做伙，所以伫遮演唱的时阵是更有轻声，无声天边月，所以拢开始轻声，第一句这种轻声吼。
第二句有听天边过，有听天顶星。哦，即阵啊，就是咱的鼓励近啦，所以彼此的即个心灵诶、心声咧，拢总诶真好诶一个沟通啊，哦，所以这个音量啊唱出来时阵，爱比第一句小可加强哦。半落天地地闪烁，哦，天地伫南海公路中间，我条工也捌去走一两抓，哦。伫即个安尼20当前来看到即个天地吼，啊，实在是吼白泡泡安尼，白绵绵啦吼，啊，徛伫即个山顶吼，遮尔悬的所在吼，下晡时拢是大梦春秋，不见五指，开车是有够危险。但是落车了，徛伫天地的顶头的边啊，来看即块天地呢，迄个时阵就有一个。从当上个跳落去啦，哦，遮尔水的所在，遮尔纯白，遮尔高，遮尔绵，落去到底感觉足爽快哦，足舒服的啦吼。所以伫迄个时阵呢，咱有即款的冲动落去啊，一定真令咱满足哦。所以跋落天地，永远嘛是伫闪烁哦，是一种快乐哦，是一种喜乐哦。水现淡挂水，哦，这就是讲两个见面，一种爱的这个组织结晶，当然伫啊真欢喜，挂水自然就安尼足阳光来安尼显现出来。事实上，也讲到遮，伫头前有一段故事，风吹风平，人生就是。过海混烟，也就是讲，伫这风尘的世界，哦，咱人生就是遮过几十冬，走千里，东西南北，打拼也好，哦啊，认真读书也好，拢总是安尼，四过安尼，哦，走拢。所以人生在世，有人讲就是，不一定是真令人啊幸福还是甜啦吼，但是足艰苦吼。路冷，露水本地就冷，透早就露水，半暝露水。虚华哦，虚华哦，虚华的世界就是拢足过去的这人生，会当去遇到哦，插到这酸甜苦咸，会使讲互咱人生感觉啊吼，真令艰苦，酸目圆，用要流目屎哦。所以回头来想讲啊，我还未和你甲你做伙的时阵，实在是伫这风尘走千里，人生过了实在是吼，真令人艰苦。这个心境的时阵呢，看到树花淡了枝，树花上界细枝的选出去，生长出去，迄个枝淡落去，就是一定是。有一个重的物，哦，徛伫个树枝的顶头，迄树花开沉落去，所以一只你会使看到树枝、树花沉落去，显然顶头就是一定有鸟食，而且看到这鸟食，啪，哦，飞起去，成相对，哦，然后呢，才是幸福，安尼做伙，哦，啊，我今仔日，啊。过去的这个生活遮尔艰苦吼，就是上面就是讲相思啦，相对方哦啊，遮尔啊艰苦哦，看到人个形象对，足令啊心酸，所以伫遐就讲，哎呀，天地啊，天地啊，我问你，伫遐食，人看到人啊遮幸福。我将是下当来达到这款的愿望呢，未但尽缘到何时？你要花等偌久咧哈？到这阵啊来甲我载入去天堂之路、幸福之路啦！哦，所以这个是意境吼啊，实在是足
高超啦吼，即个感情方面吼，虽然字无几字，所写即个场面画面，会使讲是，也毋是讲足激动，拢足静态，而且按这来表示讲情内底来写出迄个热情高调、满腹的即个心情，所以即首歌内底咧，按轻轻的无声开始。到轻轻的未但顺延到何时，叫做前后一致，这是设计整个的这个歌曲的这个起承转合的设计呢，有够水的水，所以这条歌我足爱唱就是安尼。即摆是毋是要放这首歌，互大家去分享？OK，无听到。经过南海老师甲王老师的介绍，佫特别有较深的入漫吼。咱即马我先来停止即个分享，来放即条曲吼。秀班姐，你遐是毋是会当先你遐放即个音档？我来试看嘛，因为你头歌用哪会寄互我你安尼敢有听你遐无？我有听着，你等者哈，我即马随拍开。你敢有歌词？用简报会使啊。你遐无音档是无？我咧放啊呢，恁无听着哦？无听着。安尼我即边放迄落，你迄边放迄落，安尼敢袂使？会使啊。我放音乐，你放音档，安尼可以？会当袂？毋是即个嘿。停止，指定分享画面吗？你是即个，即摆我是伫咧开伫咧即个画面，毋知有看着无？无内容。无内容哦，我着搁爱用一遍，我顶来一遍吼。停止视讯。有看到无？拢无呢，嘛无声音。我来试看敢有声音。无听到。OK，我来迄落搁试一遍。我会用我 computer 的 audio。OK，是啊。
安尼我的 PowerPoint 敢有佫有看？呀，无呀，无版本，无画面，画面有看到无？哦，真有。真有好，安尼迄个会当应该会当放。这歌是王老师伊唱的哦，王老师伊是迄落即个观音的女声吼。这首歌是用两顶唱的方式，男女两顶唱。是你甲恁诶，我哦，甲王老师做伙唱两部。敢会是若有用无，就无法度通好迄落用动。我是毋是先放声？嘿，因为咱拄仔已经有听迄落秀曼姐，也是我这边先退掉，先听声就好啊。听声，听声得。我先听秀曼姐，你有听着我的迄落无？那 OK 啊，即马有声。啊，毋过遮无我拢无听听到我才无听的。哦，恁即马无听着哦。嘿，无我停止分享哈无，啊，你完全放声音就好，因为咱拄仔已经解说了足清楚，因为逐个我有一个迄落对即首诗的认捌啊，所以咱即马我即边停止分享，啊，你迄落专心迄落嘿，没事对。唱歌就好，安尼可能就较袂迄落搅了着。
既然你无开麦句，咱即摆会当搁倒转来看黄南海伊是安怎甲伊谱即个曲的吼。对着即个台湾诗词的即个作曲方面呢，我原则上啦，保持即个基本的原则，就是讲第一，尽量用即个五声音阶，因为五声音阶是咱东方即个伫即个旋律方面呢，一个较传统的即个元素，特别咱台湾也是属于东方的即个族群，所以呢，我尽量用即个哆来咪嗦啦，即五声音阶来做即个咱的台湾诗人的即诗词较合乎咱的即个传统的即个民族性。第二点呢，台语诗的即声韵调即个了解爱参认清楚，较有法度人来应用，因为即个应用方面呢，会影响到即个节奏旋律、和声、音长，甲即个完全的即个布局所以即个声韵调，即个是咱台语的一个足大的特色亲像讲第八声的切音即个汉音呢北京语是无的这是咱台湾话一个足大的特色。第二个特色就是咱即个变调即个变调应用就是咱对台语的即个特色呢爱了解，无呢，即个影响到即个天黑马落雨，甲天黑白落雨，一个马一个马，迄个声调拢无做共款迄个曲的旋律拢总会改变，音高拢总改变去所以即个音色方面当然也会改变。所以即款呢，对台语的即个声韵调遮知识当然就爱了解所做的呢音乐甲歌词较会当肉甲骨会密切的配合啦才能唱出咱即个台湾味台湾味出来。即情景的方面呢，第一就是爱决定讲伊遮即个节奏节奏是包含即个拍是要用2拍、3拍、4拍、6拍，还是7拍，还是9拍、12拍？即款的节奏方面呢，当然首先呢，就爱就即个原作者、文学家所创作的诗爱一个朗诵朗诵呢，伫即个声乐方面作曲也好，还是讲演唱者也好，是足要紧的一个课程所以你若讲即个声韵、声调会当读真好势，你的演唱呢，自然就会当照你所朗诵的即款的曲目字啦的气氛呢来表现出来。所以呢，即个朗诵的时阵，你会当看出头壳讲亲像讲我所读的即个天地夜曲迄个轻重音、关键音、长低音即个拢会在伫朗诵内底足清晰的标示出来所以伫咧演唱时阵照即款的迄个感觉来演唱当然就会当摕到即个满分啦所以即个朗诵真要紧，真要紧特别是即个台语的即变调什么时阵爱变调，什么时阵是保持本调即个足要紧的啦搁再一项就是讲音强声的大小就是虚实什么时阵爱大声，什么时阵爱细声，就是主客爱分得清楚主词是什么即个动词是伫对的即副词伫对的受词就是形容词伫对搭，拢总爱清楚，即个拢会影响到即个音乐上旋律甲音量即个咧读的中间，你着即节奏会清楚，你着知影讲伊是要用2拍的歌来作曲，还是要用3拍、4拍的即个歌亲像讲咱
邦桥吼，咱台湾的囡仔歌也好啦吼，足清楚的。火车要行，就行铁机。所以只咧读落去，知火车要行到，哦，这就切发音，行铁机，啊，所以这节奏就走出来哈。火车要行到行铁机，哦，节奏拍就走出来。啊，亲像咱的这乡村民谣吼，一年过了又一年，啊。一年过了又一年，拍甲拢上的节奏拢共款，而且这声韵，哦，一年过了，哦，哒哒哒哒，又一年哒哒哒，哦，所以影响到这旋律吼，啊，这个。亲像讲咱这个卢绍兴所写这啉酒歌共款吼，叫啉啦，杯底毋通试金面。哦，这个台湾人啉酒的文化，你就知影，见着面就是爱干拜吼，干杯，所以这个豪爽哦，这一款气势，啉啦，哦，这就是爱动音啊。哦，兄弟吼，见面吼，买口要笑记在意，所以这个会影响到这个音色啊。买笑买哦，买口买口买笑买口，音色就会来较暗啊，要笑欢喜来较明朗咧。所以这个音色方面，伫这个发声方法内底，你就爱用。强民的方法去调控，哦，去控制，哦，所以这个轻重甲音色自然哦，就是会显现出来，吼，哦，啊，这个伴奏方面就是这个和声啦，吼，伴奏最重要就是这个和声，哦，当然主题方面来讲，哦，独唱，就内底有这丁唱还是合唱，吼，这就牵连到和声，啊，这伴奏特别上搁较用了介济啦，吼。所以这好声咧影响着这情绪甲感情吼，这个高甲薄吼，啊甲喜甲失吼，要安怎用啥好善的道理来加添遮这个好声，来当对这个主题的歌曲有一个批寸吼，会当搁较有效果的这个音乐性吼，所以这个中间呢，就是爱做起承转合吼。开始安怎开始，啊，慢慢要进入高潮，哦，这高潮要安怎表现到结束的时阵，你要用安怎来结束？哦，像头句话这天地夜曲，啊，轻轻的开始，轻轻的结束，啊，所以这个高潮方面就是，你这个头句迄句，头句迄句，风吹风停早晴里，罗令虚华成相对。看见树话，淡了去，行近鸟只成相对。这就是这高调部分。这直接要安怎来表现？高调当然是有两种的极端，一种是上介强的声量，一种是上介轻的声量。事实上，伫这个发声方法内底，强甲轻所用的力是平重平强，因为你若轻，你的迄个动力啊，放空气的时阵，迄声愈去虚，愈较无听去，所以伫这个发声方法就是爱注意一点，这是应该我做一个余文庆先生合作，这歌曲大概是用这基本上这几点的这个重点来甲处理。OK。我敢若有听经过安尼老师的解说吼，即个诗甲音乐安尼的和谐吼，所以咱台语的八调，即个变调甲即个有遮侪音吼，安尼
搁加上即个押韵落去哦，千变万化吼，伊就搁互即个黄博士伊安尼甲这音乐，我拄仔搁无想着讲你是用五音尔啦，我一直想讲你是用迄落西洋的音乐。这啊七声音阶，嘿，我是拢五声音阶。嘿，对你无安尼解剖，我还阁听袂出来咱的耳孔敢若无遮尔好着安尼。嘿，我敢若有听着讲，即个余文卿伊咧写诗的过程，听讲敢若讲有即个宗教的神，咱毋知是迄落。是，这个后半段就是讲我这个近8冬来啦吼，创作这个清唱剧台语的史诗啦吼。这台语的史诗哦，甲余文卿先生来合作，创作8部这个清唱剧吼。清唱剧当然上解要紧就是爱歌曲，咱唱歌曲啦吼，上要紧就是爱先有这个歌词啦吼。这个清唱剧、歌剧、戏剧、歌戏这种共款，第一就是要有剧本吼。这剧本针对剧本，甲来安尼吼。分这个段落，分这个场景吼，第一幕、第几景，较就每一场面的这个主题来编写这个歌词哦。所以伫这个创作8部内底吼，亲像地成功哦，这是阮合作的第2部。第一部是这个八田羽衣啦吼，日本这个工程师吼做这个乌沙头水库。这个咱嘉南平原的变做上界丰富这美称拍着这个台湾的经济基础。第2部呢，阮合作的就是地成功的这个一生地成功伊咧做的时阵呢，伊有去请教着这台北这个延平延平宫啦这个庙主王老师阮叫王老师因这个我听余文卿先甲我讲带我去，所以我有去拜访这王老师我是一个台湾的奇人啦伫台北的内湖这山顶一粒山遮尔大创一间这个寺庙来崇拜这个地成功啦含这个王老师对谈的中间呢，伊讲伊拢无咧困啦下暗时就是坐禅啦。目睭闭起啦，骗坐禅咧到底伊自然伊这个灵魂就含这个天顶的这神会直接沟通啦。天顶的神拢总会甲交代你爱做什么工课什么工课都爱做啦就应该安怎做啦。这王老师得到这种的启示了呢，拢会甲这个余文卿先生转达给伊啦。所以这余文卿先生，伊本身呢，应该是咱世俗的这个道教的家庭生活啦所以较容易接受这款的讲法，所以拢接受伊的信息当时余文卿先生也捌甲我讲当时困去做梦嘛是天顶这神呢有甲托梦亲像地成功的这个夫人啦伊就是当时要来听讲，其中我有甲做一条迄个歌真好听伊就是爱咧唱迄条地成功内底一条主题曲，伊也捌甲我讲遮，所以呢我安尼看起来，余文卿先生是原来较接近道教的这款的信仰的款啦咱今仔日听到即个迄个黄老师甲王老师的介绍，迄个余文卿诗人的迄落希望讲伊的作品会当有得到佫较侪人的回应。咱即摆要从诗，因为咱现场嘛有即个单类文学家，就是吴景如医师即个迄落对这伊嘛是长期咧创作，佫有现场即个吴民雄伊写济的即个散文原来写甲诚水气等下是毋是请因两个来甲咱做咱
即个余明庆的诗的回应安尼，佫有咱即个地龙光先生伊其实伊的即个文学才华吼嘛是真赞吼，伊原来是一个足老气的人，拢讲伊毋捌，会予骗去。咱即马是毋是要请吴医师先来讲咧？多谢吼，是毋是请明尚兄，我的朋友明尚兄，你先讲好无？明尚兄是走了。我简单讲几句啦吼，我今仔真感动来听到即个讲，南海牧师甲王淑如老师咧介绍即个余文钦的诗吼。在我介绍内底的时候，我了解个诗词，伊的迄个讲景、意象，甲这音乐的连结吼，即首诗收伫即本内底啦。我南明新加坡，南明新加坡吼。哎。迄个诗就是130页啦，迄个词刷咧着迄个乐谱吼。是。经过即个王淑如老师的迄个解说了，吼，对即首诗，佫有较深入的迄个感受啦，我感觉相当水啦。我感受内底的时候，我想起即个讲陈雷先生吼，吴景如老师的即个迄首迄个讲故乡啦。陈雷先生故乡迄首诗吼，我2001年去即个托兰多介绍即个歌诗的时阵，有介绍过，迄首诗嘛足水啦，内底景、意境吼，迄个连结拢相当赞嘿。我就简单讲安尼就好，多谢。多谢明尚兄，我今仔足欢喜，佫记着你吼。我真欢喜对。咱两个吼拢老啊，咱顺做上老，爱保重吼。你比我较老。我无咱差1岁尔啦。迄个吼，今仔日吼，即个我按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今仔日即个余文钦的即个诗啦吼，就敢若含即首诗啊，因为我毋知影伊别首诗是啥物款的吼。即个我是按即个台湾文学即个角度啦吼，所以可能甲今仔咱要讨论的小可有偏去啦吼，迄个重点吼。我来讲一个题目啦吼，就是讲吼，我读即首诗甲遮歌了，我感觉吼。我头壳内有一个题目，就是讲吼，我要问一个问题啦。问讲咱台湾文学内面吼，即个文言世界是啥款啊？吼，即个意思大家可能也无啥了解吼，但是我来说明一下吼。台湾文学的文言世界吼，当然咱台湾文学吼，除了文言以外，也足侪是。白话的物件吼，咱即摆来甲看讲即个文言世界，啥来我想着即个题目，因为今仔日即个诗吼，即首诗吼，我感觉讲伊就是属于文言世界，台湾文学的文言世界啦吼，因为吼，伊用的词吼，伊的思考、伊的思想、伊的题材吼，拢互我。感觉讲是属于文言文的世界啦，吼，当然这毋是讲好啊歹啦，吼，这是另外一款方式的，也是讲另外一种身份，吼，台湾文学的身份啦，吼，啥物叫做台湾文学的文言世界啦，吼，第一就是伊用的词，吼，伊的形式，伊的诗的形式啥货，吼。拢较属伫即个保守的即个
文言文迄个范围内面啦，吼，像讲咱古早诶汉诗啦，啥货遮诶吼。啊，第二搁较重要诶吼，就是伊所表现诶思想、题材、吼感情种种吼，拢原来是属于文言世界，就是真较保守诶迄方面。吼，我希望我诶意思大家会当了解啦，吼，因为这是重点，吼。啊，即个文言世界，吼。会互读者还是听众的印象是啥呢？至少对我讲来，吼，就是讲，我感觉讲，即首诗内底咧讲的话，啊，甲伊的景致啥货，是毋是以前伫倒位拢捌听过，拢捌看过？吼，我会感觉安尼，因为安怎呢？伊内面用的词，我以前足济，我以前拢人用过啊咧，就讲，交价啦，相对啦，长相思啦，啊，风吹红尘走千里，种种遮字句改成以前拢真侪人用过啊，我足熟悉诶，为即个感觉，啊，内底所表现诶思想、感情，嘛是改成伫文言文诶世界，真侪人拢讲共款诶物件，即个是互我诶印象，所以我心内底感觉就是讲，即个台湾文学内底诶文言世界，虽然是咱台湾文学古早诶根底啦，为遐发出来，但是伊是一个真保守诶世界，会互读者感觉讲，你若一直安尼落去，会感觉讲，遮物件拢以前捌看过、捌听过，咱会即个台湾话、台湾文学若伫即个科仔内面就变做会欠缺新诶物件，欠缺新诶用词，欠缺较活跳诶思想，长期来讲诶安尼啦，所以今仔日即首诗内面我感觉较活跳诶，也是讲较无文言世界迄个滋味，就是敢若一句，跋落天池无故里，水现动歌诗。即个无故里毋是文言文，所以即句我感觉就加真活跳，毋知为虾米啦，所以我诶感想啦，今仔日诶感想就是讲有一项物件咱会使甲叫做台湾文学诶文言世界，咱今仔日所提出来咧讨论诶遮诶物件，都是一个上好诶例，伊诶价值伫倒，我莫讲，我当然是感觉讲有伊诶价值，因为咱古早台湾诶文学就是安遮发出来，而且当今咱足侪读者真欣赏即款诶物件，我是干那要提醒大家，这是台湾文学内底诶一个文言诶世界，简单讲安尼啦，我相信有人会赞成，有人爱要去讨论即点多谢大家。无谢，冰如兄，嘿，你敢会记起我？会啊，我哪会知？咱共校诶，可能共期诶，我哪袂记起你？共期诶啦，无共班啦。嘿啦，你教班即个诶啦。伊是说，嘛是台南一中诶，敢毋是？伊嘛是咱一中诶，好友啦，咱学弟啦。南海，咱最后一摆见面是伫迄个 Houston，
Texas Houston 哦，对，你也有去伫遐哦第。一届台湾文化营。对对对对对对，是啊。哦，真难得，真难得。哎呀，啊，我足早就知影讲你有咧小学台湾文学足核心的啦，啊，嘿，那真侪迄个跟你相深像啦，厚的思想，吼，一人拢有一项好味啊。是，啊，你无简单的做医生，佫会当安尼吼，研究这个台湾文学，实在是无简单啦。跟你啊，你拢共款啦。到伫遐拢无转来呢？汉迪，这10档拢汉迪转来，拢伫加拿大咧，啊，美国，加拿大，加拿大哦，哦，啊，你较接转来见面咧。是啦是啦，啊，转来才来找你啊。嘿啊，啊是你加拿大若要办即款的活动哦，我嘛会使过呢。欢迎欢迎。哦，来检切采咱若是我有一工吼，迄个丹瑞先生嘛会当写出下诗吼。丹瑞先生嘛是有介济下诗会当来做，是啊是啊是啊。会当合作来做。吴文雄兄弟是嘛咧，伊阵仔伊较接转来有咧做伙啦。哦，啊，所以伊诗我嘛有甲做几首啦，伊嘛真好诶诗咧，吴文雄兄。呀，真好啦。哦，较接转来85岁啊呢。对，啊，大家较保重咧，吼。这老人无较常见面的哦，真正。哦，啊，较保重咧哈。多谢。保重。你若好诶作品哦，会使传来互阮啦，哈。试看卖啊咧吼。嘛是有介济人替丹瑞先生伊写曲啦，哈。我知王明德伊都有替伊写过。一定有诶，即摆咱是毋是请龙光兄来发表你诶看法？对今仔日诶节目诶即个内容。其实吼，我实在是真正毋是谦卑，我实在是对即个文学的即个吼，也无啥物创作啦吼，了解嘛是真粗浅啦吼。毋过我要接续即个单位兄拄则咧讲即个伫咱台文的创作吼，有关即个文言文即件代志啦吼。我会记得，我讲有两个记忆啦吼。一个记忆就是我和我的兄哥两位咧讲的时阵吼，伊有咧讲起迄个像黄武东因即缘的人的遮个牧师的讲道吼。基本上两位是反对咧写作用成语用伤济，伊会感觉你若用成语吼。你咧写作的时阵，变做讲第一，迄个意思吼，意思就是较无创意啦，吼，嘛较无正确，就是讲袂输讲夜香对别人较早捌讲过啥物话，来甲照来，吼，毋过若是讲照甲会足拄好的时阵，吼，迄会变做诚水。伊就是咧讲即个黄武东因即缘的遮个牧师吼，因大部分过去除了白话字的即个下了以外，因汉学啊吼，大部分伊拢有一个汉学的传统，所以因对即个文言的部分吼，因嘛掌握甲诚好，所以讲若伫咧讲道中间有哪咧南寡文言吼，效果诚好啦吼。第二吼，第二就是迄个林茂生啦吼。林茂生，我捌读着伊迄个《日9的公报》诶，早期甲以前差不多，迄是1933年迄阵仔写诶。伊是一个连载，叫做新台湾话陈列馆陈列室诶款，改成是安尼吼。其中伊有提出伫遐讲，即马台湾话文要安怎写诶，遮个议题啦，吼。当然，当时诶情形是日本时代，所以即个较正式诶语言，这个是日本话嘛，吼。嘛是当时台湾话、台湾文化大量咧接触，就是经过日本话来接触到即个世界诶文明啦，吼。所以伊
迄当时伊诶摕伊诶迄个咧写白，伊即摆是咧讲写白话字，伊是规个拢白话字写诶嘛吼。伊是讲提出三种方向啦吼。第一吼，就是讲我就是讲爱少用即个即摆现主是咧讲诶，就是讲受日文和日语影响诶遐个台语吼，迄是咱诶一部分吼。啊，一部分是口语，就是讲咱平常时菜市仔咧讲诶遐个话吼。啊，一部分是文言，就是汉莪仔底遐个部分。啊，用安尼来增加即个吼，即个台语文吼，伊诶迄个丰富性啦吼。所以检采用安尼来甲看，咱来对应到咱即马目前诶情形啦吼。咱迄阵1939年代，迄是互日本统治啊吼。啊，即马是互国民党，会使讲即个体制啦。咱莫讲迄个国民党是啥物，就是讲受即个华语霸权的体制一直延续到降时。啊，即马的情形比迄当时日本人咧管的时阵，可能咱语言的即个消失的速度佮加足恁啊紧啦吼。所以若是讲检采讲咱伫遐要来看讲要安怎用文言吼，偌济部分吼，检采会当即个用迄来做参考啦吼。啊，其实即个部分若是讲徛伫讲迄个宗教啦吼，伊会当去保存即个语言吼，上重要的力量就是宗教。啊，即个宗教来，其实你若讲经庙，遮个是大宗啊，遮个是台湾的大部分是信道教、信佛教、民间信仰吼。啊，照我的理解是，因遐嘛有迄个入庙人吼，因嘛有拢读有入庙咧教汉学吼，啥物天主文生啦，啥物遮个物件。即部分我毋是讲诚了解，毋过我会发觉讲，我的观察吼，是讲其实是汉莪仔吼，透过即个宗教吼，啊透过即个像讲庙的签诗啊，遮啥物款文言吼，伊伫台湾的即个影响不是遐大。啊，毋过伊就是一个缺点啊，伊即个缺点伊就是讲，因为伊文言伊去互迄个汉字绑甲死吼。啊，所以对于即个现代文化的遮个进步吼，思想吼，会较欠。啊，伊搁迄个台湾的遮个宗教，因对神学的研究无像基督教的即个神学吼，会研究遮尔啊现代化吼，较尔啊较尔啊现代化。对于即个因的遮个物件拢含入去神话的部分啦。我讲迄个神话吼，即个部分，这是我对即个文言的即个部分的看法。啊，另外吼，我要讲着我对即个听即个南海老师吼，我感觉伊实在是足难得啊。你讲你听讲伊85岁，伊85万吼，南海生。是，哦，我听你有变化啊。嘿，我听你迄个唱歌男高音吼，我拄啊昨昏拄啊好，我含阮遮一个伊台南加大的迄个声乐正科班的吼，啊，我著咧甲伊介绍讲，哦，我捌一个吼，我这85岁，啊，迄个我放互你听看觅，哦，我放你听，哦，伊讲哇，这无简单，伊讲伊即摆要到40-50岁了呢，吼，有时啊。正科班出身的吼，女高音有时啊要唱着有困难啦吼。啊，第二，我感觉讲你拄则咧讲的，讲迄个朗读啦吼，你讲咏诵吼，即个诗的朗读吼，即部分拢上，朗拢上，诵吼，朗诵即部分，我感觉我足令人同感啦。其实咱普遍吼，咱要读诗，要读到迄个气味吼。啊，是讲读一篇文章，读到迄个感情，读啊拢会好势，拢会出来吼。其实实在是真无简单啦吼。啊，其实若是讲台语的音乐性遮尔啊丰富吼，
若是讲会当伫朗诵即部朗诵啦吼，朗诵吼，像朗诵即部分会当讲读甲足好吼，伊迄个音乐就自然出来啊嘛，对吼。啊，毋免讲啥物五声音阶，啥物音阶，你自然就五声音阶啊嘛，因为你是，这就是完全对咱即个台语的音乐性出来吼。啊，可惜吼，即马有一寡讲去读迄个西洋乐理的人吼，因了解一半啦吼，啊对台语即个语音无够了解，无够是啊，尤其是因咧翻译吼，因咧翻译迄个外国歌曲入来的时阵吼，哦，倒音倒甲密密麻麻，啊，所以你听一首歌，你若听毋知影伊个意思，安尼你较有需要，就迄个歌的气味，就拢无去啊吼。无需要笑啦，敢若有声尔，无音啦，所以声音是完全无共款的两个代志啊。对对对对，无迄音，就是你毋知意义嘛。是。而且歌方听无，你就莫笑嘛。呀，确实是安尼。啊，即摆像讲你毋知去，即摆问题，即摆台湾的即音乐界，你毋知影有去看捌迄个颜丽萍，哈，颜丽萍啊，无颜丽萍的款，伊是即摆伫迄个一个留欧的一个音乐史的民族音乐含迄个颜玉芬，颜玉芬哦。哦，颜玉芬啊。颜丽芬，嘿。啊，伊吼，我嘛是按即个论坛学来啦吼。其实是我足侪即个知识拢是按咱论坛甲咱即个来论坛咧讲的即个后人学的。伊有一遍，伊就是伊来咱论坛，啊含迄个写迄个流行歌的武雄来讲，老师。啊，我感觉伊真难得吼，伊可能是家境嘛诚好啦吼。啊，所以伊就有迄个，包括讲，伊就是咧讲足侪去留欧的遐去读声乐的啦，吼，啊读音乐的遐吼，迄拢声啊拢诚好，啊因咧欣赏的世界，嘿，就是讲欧洲的基本上是欧美的文化啦，就因足欣赏足意爱的是欧美的文化，啊因搁去学即个欧洲的乐理，啊，所以即摆伫台湾诶大学的音乐界吼，会使讲无人咧讲台湾的音乐史，啊，也无人咧发展讲咱台湾歌词吼，啊，含即个音乐即个 melody 的配合，会使讲拢无啦吼。啊，伊是讲伊是一个意外啦，因为伊去读民族音乐啦，吼。啊，民族音乐伊西方的内面嘛有一个即个民族音乐的即个派别，是讲一个有啊，吼，迄就是即个台南新人院即个陆伟道牧师吼，伊就是来即个 UCLA 伊读民族音乐，啊，民族音乐的研究因足特别，就是讲伊特别去注重世界各民族因无共款的迄个 melody 吼，因的甲因的发声方法，吼，因为即种音乐会使讲拢唱伫即个无共民族的内面的灵魂的诚深的深处啦，吼，你差不多会使讲透过你若去听非洲，还是讲非洲人的音乐，还是讲去黑人的灵歌，去黑人的教会听因的 choir， 迄气味是完全拢无共款啦，吼。所以我搁讲转来讲，听你的创作音乐，尤其讲听即个即个李罗车吼，还是讲即个余文钦的即个诗作者吼，其实我是有听到即个台语的气味啦，吼。啊，搁一点吼，我感觉讲，迄个南海老师，我诚佩服你的，就是讲，你对，我知影你是基督徒吼，啊，你嘛诚公开，啊，诚骄傲咧宣扬你的信仰，啊，毋过我感觉你足开放啦，吼，你袂因为伊袂去互即个教条安尼绑咧啦，对，绑咧。
所以讲对于讲即个像讲道，其实是即马即个基督教内面，伊足希望即个在地化嘛，吼。对，在地化了后，伊伫迄个新海嘅赞助，但要佮落实到讲，咱即个一般人诶，即个会当讲含咱台湾传统诶即个音乐艺术较接诶，这拢还佫一段足大诶距离啦，吼。咱若是看讲即个台湾边诶即个圣诗，吼，圣诗就好，吼，因为较早即个圣诗。大部拢是外来的啦，拢是外来，一直到陆威道2009年，伊编的即本圣诗，迄就无共款的面貌。咱伊即个敢若西欧的、欧美的，敢若剩50%，较早可能是80%、90%以上，即摆敢若剩50%，因为你这有一个传统的关系，大家唱甲惯时的即个 melody 吼。你要甲摕掉，即摆定伫教会内面，逐个袂晓唱，吼，毋过咧，伊这安尼即种敢是咧传基督嘅福音，这是咧传欧美嘅福音嘛，西洋嘅福音嘛。是啊是啊。说对伫第三世界，比如讲对住伫印度嘅人，吼，你住伫马来西亚嘅人，对住伫非洲遮嘅人。因基本上因的美感含因的迄个节奏吼，迄拢含西洋拢无共款。所以咱即摆讲倒来讲，即个基督教即本圣诗，伊的较早即古圣诗的缺点就是讲听拢无啦。因为咧翻译的时阵，导音的厉害，迄个足济，佫合唱落去，根本完全意思拢，你若无去看字幕，拢无共吼。走精去啦。拢走精去。所以讲是伊即摆即号即个，若咱内底咱若有伫教会咧出入的人，恁教会若还袂改用2009年即本新圣诗吼，我建议恁爱倒去赶紧去甲恁教会建议，讲爱采用即本圣诗。吼，伊迄包括讲连歌戏调，可能像高俊明伊迄个二角中写的遐个诗吼，本底是用像凊彩去斗一条即个西洋的 melody 吼，陆伊都去顶甲写用即个台湾的口调做动机，毋是照歌戏安尼唱哦，是做迄个伊做 motif 吼，了后去转变做现代音乐落去吼。所以，你讲的这个问题吼，我已经感慨差不多几啊10档啊啦。对啊，所以感慨几啊10档吼。就是一直咱发觉这个问题啦，这个问题要解决吼，就是政治人物吼爱负最大责任啦，政治人物第一呢，伊无这个文学素养、音乐素养啦，所以要定政策，也毋知要哪定啦，甲做定家己乌白想啦，做出来到底就是。到今仔大学的教育还佫是大问题啦。伫咧音乐方面，我简单讲一个事实的代志。较早师大张青龙教授，你捌听张青龙啊？伊是捌做师大艺术学院的院长。伊呢，伫这个40岁的时阵，伊嘛是新竹师范了去考这个师大，师大了，因为伊的声乐特别的优秀吼，所以呢，先去做助教，安尼直直做，做讲师啦，做啊讲师呢，到40岁还佫讲师啦，但是伊伫外口人缘足好啦，伫外口演唱会拢足受欢迎的啦，伊都足豪爽的啦，腹肠足快啦，烧酒佫足好啉吼，安尼结交安尼足侪朋友。到我40岁的时阵，你知影政府敢是讲大学水准要提升，一定爱按这教授爱提升水准。写的足侪迄阵啊是足侪迄款人土生吼，咱台湾土生无出国留学的，按助教开始做迄个讲师的这个吼，政府敢是讲这个人一定爱有一个机会互因去进修啦。所以呢，有一个公会，互因一当你家己选。看要到一个国家，到一间大学，你去，拢总公费。
张亲郎教授呢，伊就是选德国，德国目标要学啥？德国的艺术歌曲。伊德国艺术歌曲，伊去甲报道了后，第一日去上课，伊个本地就无毛啊，头壳无毛嘛吼，秃头啊，所以看起来感觉讲超过迄年纪迄个教授看着讲，哇，这秃头袂说阿公咧，甲来遮做学生咧，感觉是奇怪佮问了教授讲，你要来遮，阮德国学啥物？伊讲我要学德国的艺术歌曲。这教授听一下第二句就较好啦伊安怎唱都袂送赢着阮德国人唱德国艺术歌曲啦。你转去恁台湾去研究恁台湾的研究台湾的音乐，较实在啦。即句话足大刺激啦迄个大学时代根本大学教授无一个会晓教咱台湾歌曲啦。无概念啦，所以呢，你像阮读大学的时阵，唱望春风就叫人配烂咧，讲阮这 low class 啦，所以你唱台湾歌迄阵哇，足小心啦所以到尾呢，伊伫遐学成了一当转来呢，闭关3个月，关去暗念遮即个德国的艺术歌曲，莫扎特啦、小贝多这艺术歌曲，就肯发表会去交代。对政府就是交代嘛发表会了，所以安尼开始大改变180度，就决志要来对这台湾歌曲、台湾的音乐来下力。所以第一个教唱台湾歌曲的大学的教授，第一个就是张亲郎教授。所以伫迄阵阮伊就喊我平会哩平拢爱音乐，所以就迄阵定咧做伙啦。所以咱即摆。这去欧美留学转来若唱着台湾歌啦实在是我惊伊讲我惨不忍听啦毋知咧唱倒一国的话听无啦这个感受阮已经不足过60档啦所以我一世人就是讲决定要为着台湾歌曲来拍拼，做台湾歌，唱台湾歌，去到台湾就是咧唱台湾歌就是拢安尼啦所以这个这个政府嘛是有一个文化素养的这个政府啦，较多啦亲像阮这个例就是讲，伫我的合唱团内底有一个女高音，你甲听伊的声音哇，这唱乌白有够好呀请悬搁再音韵有够音量，搁足响亮的伊德国留学从细汉囡仔老爸老母甲栽培，讲了2栋楼仔厝啦。甲栽培到德国读到准博士转来咧，因为感情的因素啦，所以无法度人读转来咧参加阮的合唱团。我因为差不多是这世人拢咧唱台湾歌啦，拢唱台湾艺术歌曲啦毋唱人歌，拢唱遮正统的结果呢，我若咧演遮歌曲啦，遮清唱剧台语书诗遮，其中拢有伊的角色伊若咧唱这个歌词咱听逐个都听无啦。伊较像就是外国的迄发音发声方法嘛。这是根本的原因就是讲对台语的这个声韵调台语的这特性若无下功夫去研究你讲要唱偌好，要唱甲互听有足困难。这是我足深深的感受啦。今仔日拄啊好。12:31咱的节目原来是到遮差不多爱结束。咱透过今仔日对谈要安怎来找出咱台湾的主体性，这是上大的即个目的无论是就是讲咱的文化，第一项就是咱的文字。毋是干那讲要拘束伫咧即个文言内底，迄是一个小部分。因为咱搁安怎做文言，咱嘛无法度超越过即个迄边的文言啦这是透过对谈，咱会当深深要安怎开阔咱台湾的主体性，咱要安怎成做咱的主体性，搁有即个音乐嘛是共款。五音嘛是对面迄边的物件，讲起来是安尼。
咱咧讲西洋嘛毋是咱的物件，所以龙光兄后壁所做的即个谈论，这实在是值得咱深深搁再一遍的思考。咱的论坛的目的，就毋是干那要保人尔，就是讲出真正的话，要安怎行咱找出咱台湾的主体性，咱台湾人还搁伫即个迷失的中间，还搁伫即个毒素的中间，中毒真深。咱来找出来。当然，我知影即马伊文卿伊后来写的诗拢足现代的吼。咱今仔日是针对伊即首诗来探讨安尼尔。好，咱请龙光兄来介绍咱后届的即个节目。OK， 咱迄个拄则吼讲遐个话题吼，咱要带入去咱后礼拜吼，就是后礼拜六的即个节目啦吼。因为后礼拜咱有请到即个宝典兄，王宝典兄。宝典兄，你敢有伫遮？我看到你吼，你寄一个你的相片互我。龙哥，大家早，大家好。我寄去你的 email， 我登录袂来。Kristen， 你有？我登录袂落来。你敢咧？你迄张相片翕个足水吼。你放伫 Word 内面，你敢袂当个单独个送一遍互我？因为咱后礼拜讲到即个福音歌戏啦，吼。即马就是讲要去抓接即个南海老师，你三万只，你若还袂讲足还未困来，三万只走啦吼。因为这会讲到讲即个用歌戏来唱的物件，阮也听无啦。因为就是用文言文的关系啦，吼。文言文佫牵涉到讲迄个读音含即马现代的文，佫走音去，佫无去。这是算讲一个缺点啦，吼。所以讲伊咧用福音歌戏咧唱的时阵，伊若无字幕。像我这耳孔较歹的，较无习惯咧听歌戏的，你就听无啊，所以到尾啊，原来是讲要安怎个徛伫讲台湾的即个现代性，讲台湾的语言来出发，互遮个咧说遮个音乐，是讲传福音的遮个信息，佫较有效率，迄佫完全佫另外一个议题啊啦，吼。像讲我昨含阮拄则咧讲的，含阮一个。南加大迄是正经的声乐的研究的，我来问讲，你学几种语言？伊讲爱学意大利语啦，吼，学德语，佮学法语啦。我佮问讲，歌剧内面大部分是拢用3款语言写，伊讲拢用大部分是用意大利文写。讲有咧翻译无？唱歌剧有讲，若讲伫法国要唱意大利文的人，吼，有过去翻译做法语无？伊讲足少的。伊讲。甚至连偏因遮个欧洲语言足近的吼，你甲翻译过去的了时阵，人迄原来的气味就走无去啊。因为迄个歌剧会遮尔啊好听，因就是含即个语言拢结合，即个伊的民族语含即个声结合，安尼才会感动人嘛。所以咱即摆用古早的文言来去唱古早话，要互现代人听。迄距离就真远去啊！所以讲即摆歌戏就是讲慢慢啊，因有咧一直咧进步甲讲，毋是干用古代的即个文言咧写，有诶嘛是甲有诶新创作，有嘛甲流行歌扭入来安尼啦吼。宝珍兄，你有要甲大家讲几句话无？会使，大家好啊，明仔载吼，迄个我来前几台，就是后礼拜是咧。后礼拜六吼。因为我退休了吼，我就对太太，因为对福音歌戏有负担吼，所以我尽量甲 support 吼。所以真内底吼，看着真侪人，阮迄个三第个即个台湾基督教会行到今日吼，是当着真侪贵人啦。上帝带领以外吼，还佫有真侪贵人，参照迄个。龙光兄的迄个夫人哦，迄个 Kristen 老师吼，帮助侪忙。佮刘兰芳教授最近可能伫迄个逐个拢伫哪带吼，伫顶头妇女会有知影讲个刘兰芳教授最近升做成功大学台湾文学系主任，真好。伊甲阮做伙伫迄个推广即个福音歌戏过一年时间啦，
明仔载伊们会来，搁这国华节可能要伫线上，还是阮的迄个这福音国语团的团长吼。对，也伫遮吼，伊明仔载我嘛甲邀请，无后礼拜吼，甲请来做分享啦、交流啦吼。所以后礼拜应该是真闹热啦，我就你这个，呀，因为即马吼，即马你这个专业变做足重要，因为即马大家拢咧攻击迄个单建人啊，吼。你其实你这个研究是含义拢共款的吼，所以你这个部分吼，我想是足重要。无因即马台湾拢是看政治立场尔，无咧看科学。迄个我行去迄几啊档案，你敢拢有当拍？我有看着，我有收着，就是我就是讲即马要甲大家介绍一下吼。其实是咱即个王教授吼，王博士吼，伊是足谦卑啦吼。我是咧直接咧讲，这毋通伤谦卑吼，因为伊即个研究的即个成就是原来是世界级的吼，伊是迄个 Quest 的董事之一吼。咱也知影讲迄个 Quest 伫美国。迄个我即个遗传啦，遗传中心的迄个方面的主任啦。是，所以嘛，希望讲你会伫即部分，因为即马拄好伫台湾，逐个拢咧贴单建人啊。毋知影讲，这完全拢无咧用科学来咧讲话，拢是干来看讲，大家即个政治利益白会当讲做乌的，所以若是讲拜托你来当小可来伫即方面来小可讲一下互大家知影。我明仔载我有准备啦，迄个后礼拜我无时间，无久啦，我想讲我讲了，若有意见，若有你有看法的你互阳光兄知影实际上我私底下回答，因为明仔载无后礼拜有迄个罗兰芳教授伫中间我时间有限所以我按说讲差不多用10分钟的时间来讲这个台湾的国产疫苗是这个做辛苦的啦这个有心人士故意甲打压甲摧残，我感觉足不忍心的啦。本来顶礼拜咱有讲到迄个新冠疫情的纪录片，我就想要讲因为时间无拄好所以我无所以我整理了差不多10分钟的时间我讲了重点啦，讲了我迄个你有意见愿意分享无咱私下就好，我就正地做转入去伫迄个即季，阮福音歌是等于台湾访宣得到真好的回应啦特别迄个老大人长辈，因为伫迄住伫长照中心的因的回应真好，所以我重点是放伫遐啦迄个头前个10分钟伫讲到国产疫苗，特别是高端我是等于在讲我心内不平安尼尔啦然后迄个差不多10分钟遐就爱结束啦安尼真期待真期待好，安尼落来我爱甲大家特别迄个注意一下，因为即场是假出来伊这时间是伫美西的时间，迄个下晡5点，所以是美加东和美东是恁遐下暗8点台湾是透早9点咱真难得的机会会当请到即个郭世凯大使，伊即马拄好来伫南加州伊来阮教会做过一个底讲啦所以即个咱是要请即个叶国基兄含即个迄个啥物啦，罗益世因也拢会来参加即个对谈啦即个方式伊是可能郭世凯伊可能会讲20分尔Q&A 的时间差不多1点钟安尼所以请大家特别注意迄个时间毋通用毋对去。即个 link 嘛是共款好，安尼我就刘光兄，我拄则无听到因的时间是毋是有后礼拜拜六？毋是，因的时间是拜五下晡，咱遮的时间拜五下晡5点。2月初10。2月初10，台湾是拜六，咱遮是拜五，你听清楚你讲台湾嘛是共款拜六拜六的透早吼？下早啊9点，嘿。下早9点。因为伊即摆靠世界年纪嘛，伊嘛88要90吧
所以伊会真难得啦吼，伊来阮教会爱着简单讲一个起头，简单讲一个起头吼。因为最近台湾的情形实在是变化足紧的啦，变化足紧的吼。当然伊嘛是，嘿，伊是一个政治的工作者，所以伊会讲讲伊的看法，伊讲伊的看法。毋过较重要的是要互大家安尼起一个头，大家来线顶来互相分享开讲安尼，安尼所以后礼拜是算再所以咱后礼拜有2遍啦，一遍就是台湾对台湾的来讲是一遍是下早9点，一遍是下暗11点啦，迄个罔有甲即个机会报互大家啦，毋是讲一定来看恁大家身躯会堪伫个程度来参加。迄个福音歌去我对迄有趣味啦。安尼来，介好。迄是9点的迄是恁台湾11点，11点。11点哦，台湾11点。拜六11点。对。拜六11点对。好，我来参加。我则搁送通知互恁，嘿，因为我想南海博士伊伫咱台湾应该用个搁做介济的即个贡献啦，就是所以，安排一下啦，来看是你若去干那台嘛，顺续来洛杉矶啊。嘿咯，若要巡回演出，都是拢顺续去啊。因为咱拄则咧讲的，其实是讲上重要的部分，拄时间到啦，拄切断啦，其实讲要推展过台湾即个音乐甲文学的结连台湾特色就对啦，台湾艺术的特色。若无讲对台湾的语言母语来甲下功夫落去到地迄后壁要做的工程拢袂当完全啦。对。咱上界要紧的是安尼啦，所以咧，经如兄咧讲这个文言，我知影这首歌是文钦先生伊较早期的作品啦，若伊现在应该是有改变啦，有较变话啦。我捌来改。虽然有谱几首伊会较无共的，完全。时间上短啊，一首尔袂当看着全貌啦。对。后摆个再要加用就几首无共款的。对。因为拄则南海先你讲的遮的例拄讲着讲，即个咱台湾人被统治了后，遮个各种的文化现象甲经济现象啦，这讲的可能论足久啦。这是歌曲内面的其中一个。你感觉伫美术、伫文学，讲伫经济的遮个物件，敢拢是受影响着？所以就含迄个林毅夫咧讲的迄个咱台湾人的斯德哥尔摩症候群这其实是真有关系啦。所以因为台湾台语族群啦台语族群伊无迄个机会，通真正化迄个国家的国家级若讲准讲勉强讲有啦到即马勉强讲有，嘛是还搁伫徛伫一个市民者的即个宪法含体制来伫遐咧经营，整个体制拢还袂改换，所以用即个音乐唱歌遮是我感觉是一个足好的切入点来说明讲啥物是市民体制，啥物是市民体制下被市民者的文化发展的困境啦。我是用安尼来看讲你这分享实在是真宝贵嘿。政府无要重视就较困难啦。政府若重视，做会较轻巧啦。就是因为政府无要推动，所以咱民间就爱自立自强啦我相信当初时民进党咧运动的时阵，迄阵嘛讲叫做党外尔，也无啥物迄落嘛是舞到今仔日有诚做一个执政党，毋过无论伊即马做好做歹，迄是一回事，就是讲
运动拢毋是一工两工的啦，我要讲的意思是安尼啦。吼，咱的文学啦、音乐啦，咱拢真正是爱，会当捡迄边的物件，甲西洋的物件，因的物件，但是咱的主体性，咱的台湾，我会记哩逐遍，阮也甲陈维先生，陈维先生咧读册时，伊就是讲，咱的主体性一定爱徛着，但是足侪人毋知影咱的主体性是啥物，这是较大的问题。我感觉这是较大的问题，就是讲，咱的主体性到底是啥物？无论各行各业，咱的主体性是啥物？是逐个人拢毋知影的，这确实一大的问题啦。嘿，问题出伫咧遮嘿。嗯，我相信南海老师，你对台语的研究嘛，已经足深的啊，音乐嘛已经足深所以咱是毋是会当来找找咱真正的台湾的音乐，真正对咱台湾这块土地有贡献的人，哦。我为着李登辉总统吼做一首《祖国台湾》啦，哦，这李登辉先生有去出国，哦，去到迄个捷克啦吼，去听迄个苏梅达拉迄个作品吼，结果听着讲因靠迄个遮尔好诶迄个民族性诶歌曲，转来在感触，在讲互伊学生听啦吼。这学生其中有一个叫做听正德先生，伊住伫家人啦。听正德先生听了吼，来甲我讲这个代志，所以我咧甲伊讲吼，咱无大家合作啊吼。伊讲伊拢有咧做诗啦，我甲写曲，祖国台湾。所以有一当呢，伫即个李登辉学校联合毕业典礼吼，伊遐学生几落班，每一班拢上台顶表演无唱歌，拢甲学乐安尼讲李登辉的伟大啦吼。总统坐伫下骹拢无叮当啦。到我呢，我去甲唱即条《祖国台湾》啦，伊所按大家都扑就跳起来，去后台找我啦，找我讲，我有迄个谱无啦？我讲我有查来啊。伊讲吼，敢会当一份互我？我要摕转来吼，互阮夫人通弹啦。安尼好，我有谱，就互伊。互伊了，经过几个月，基美的柯文良先生基美柯文良董事长呢，伊有一个顾问，迄个顾问呢，和我是朋友，所以伊就敲电话互我，讲柯党的有交代啦，讲李登辉总统就是柯党去拜访李登辉啦，李登辉甲交代。你讲基美迄阵有交响乐团，你的乐团转去爱较接演奏即首《祖国台湾》啦，安尼啦。转来柯大交代迄个顾问甲我讲即个代志，讲恁台南有一个姓黄的，有做即首歌真好啊！你来爱较接表演的所以会使讲是足侪工课，逐个咱爱努力打拼的所在啦。赞，我伫遮吼，南海老师，你若伤晏你毋通身体爱顾袂，我拢晏困，我拢足晏困。安尼真好，我伫遮有看到迄个后礼拜要来迄个国华姐含迄个崔霞因拢伫电池 A 国遐的一间叫做路德会因咧做即间教会足特别，因足侪早期的台湾留学生伫遐，所以因年纪叫做迄个，我甲你更正一下，叫做台湾基督教会，是信义会，属于信义会。信义会毋是路德会，歹势，信义会。是讲。所以国华，你敢有崔氏你敢有要甲大家讲一下？恁嘛是恁后礼拜嘛会来嘛搁迄个月下嘿，恁要互甲大家安尼介绍一下，看恁后礼拜安尼款透露一个秘密。后礼拜这福音歌戏咧主讲的是迄个宝田长老伊要分享阮主要就是阮是逐个是共同逐个做阵啦，做阵咧学习啦主要就是讲咱的文化歌戏
这个部分吼，就是南方老师伊是用圣经的话，用歌戏的方式安尼来分享吼，用伊感觉讲歌戏是咱台湾的文化，都爱用要甲即个福音传互大家的时阵，你若用圣经的话，会当进入人的心，会当互咱大家的心灵会搁较好安尼啊嘿。有真侪勉励，有真侪鼓励，真侪迄落，我是感觉，我是当做真 support 即个感觉，即个文化是上好，是咱台湾的文化，就是歌戏，用福音来分享，来传福音互大家安尼。这是一种宣告的方式啦，吼，嘛是会当气化埋啊的啦。是嘿，我是感觉讲，咱咧唱的时阵吼，迄个上帝话就拢变成会当伫咧重复咧唱的中间，咱的心灵就拢进入咱的心，咱就会改变咱家己安尼。台南嘛是有即个教会会友吼，嘛是有创作啥物呢？用圣经的即个话吼，来斗这台湾的歌谣啦，像望春风有无吼？对。望春风伊也斗这圣经的经传落去，拢唱这老歌，这老人老歌拢会晓唱啊，吼，伊也是一款方式啦。是啊，我感觉这是足好诶，足好诶。所以头拄仔咱咧讲迄咱诶故事吼，咱用咱台湾民谣咧唱迄个故事安尼，我感觉真好。咱台湾诶文化，即个一定爱传落去啊，毋通阁变成无去安尼吼。尤其讲咱诶语言嘛是共款。我最大诶即个考虑就对啦吼，顾虑啦吼，就是讲你若用歌戏来做即个斗圣经竞赛，我即摆就是咧期待讲，是毋是即个家字家音方面会听有听无啦？亲像外国话吼，外国话来斗咱诶望春风共款啦吼，也是讲迄个外国咱诶诗歌吼，咱即摆诗歌就是共款遐个问题嘛，吼。伊即个每一种诶母语民族性诶即个语言，伊迄个声调拢总无共款啦。当然外国是无即个声调诶问题啦吼。用 Good mornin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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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od morning， 大家拢嘛听有，无即个问题啊。但咱汉语一定有即个声调诶问题，即个声调你啲音高啊，音长啊，音强啊，这硬要用即个圣经经在硬斗落去将来有即个问题。四不像。我咧考虑者。系啊，对啦，你拄仔咧讲诶，阮伫学习诶中间阮伫咧唱迄个歌福音歌戏诶时阵，阮内底阮真侪拢是圣乐队内底诶吼，咱拢过去拢是唱西洋歌较济嘛吼，也是讲咱诶圣诗诶迄个声调，所以阮迄个地丢了伊诶太太的迄个 Christine 老师吼，伊就讲你咧唱吼无。你敢若你是咧唱歌无歌戏的味无歌戏，是歌有一个歌戏的味安尼吼。我感觉讲即个体会正经像头拄仔老师咧讲的，你讲咧唱迄个，咧唱的是咱唱咱的台湾的名曲的时阵，你用西洋的迄款调安尼咧唱的感觉吼，无迄个味出来。嘿啦，隔靴抓痒啦。刚刚这是啦，系啦，所以真值得咱学习的，系啊。所以现在足谨慎哦，真谨慎哦，袂变四不像。对，系啊，所以我感觉讲这是。我考虑者，系啊，我毋知足爱来咱的台湾文化论坛，我一定拢无要放弃，我一定爱参加，就是讲会当学习咱家己的母语吼。讲好较标准诶，无我以前因为伫台北嘛吼，拢较无机会讲台语台语拢讲袂认得吼，迄阵仔讲话拢调调我即段时间安尼伫咧咱诶文化论坛内底学习吼，伊就讲你即摆台语足进步呢，无我以前台语拢足调调安尼，人讲你即个外省人一定有帮助，这有帮助，对，多谢。迄个林海生，我敢会当甲你请教吼，你顶一两个月是有讲起讲恁要走去迄个
西港吼，啥物宫，遐有一个主委，嘿，麻豆甲西港的中间，嘿属于麻豆区。所以到尾迄场敢办有成，结果啥物关有已经我前几日啦，有去拜访迄个庙主吼，庙公吼，足欢喜的，真欢喜。伊讲要联络台湾百几间的即个因共款啊，太子宫吼，要联合来办即件音乐会，准备伫大概3月、4月左右的时间，伊有甲讲安尼。OK， 所以未开始咧，未办，因即马我有足侪节目吼，讲伊这节目做了后，就要来办即场。哇，这真难定诶！我是感觉讲台湾的这个文化要复兴吼，伊这公庙应该一个宗教革命啦。足要紧诶！我即马吼，较早你像讲迄个基督教嘛共款啊，伫咧中古世纪诶时阵嘛是足人啊黑暗嘛，拢神权，拢讲一寡足神秘诶。我即马等个讲最近发生诶代志吼，阮着旧年10月伫台南文化中心有发表这李罗车这清秀剧吼，了后准备要去台东演出啦吼，所以台东已经有摆好势，4月29要去台东诶美术馆吼，要伫遐演出吼，迄阵啊呢，就是台东有一个医师，余文祥医师吼，伊就是因经体讲个做台东王啦吼。足听主诶啦吼，伊即嘛是门若基金会诶董事长啦吼，个台东当社诶创办诶社长吼。因查某囝改成，洛杉矶台湾，伊伫住伫洛杉矶，伊是台湾人联合基金会理事。对，因太太迄个妈妈就是因婆婆吼，过身去，伊转来因先生医师吼，甲发觉讲因太太较无条理变遐瘦啦，怎叫伊去检查起来讲肺腺癌啦，所以最近咧治疗着吼，拄即个医师呢，伊因为即台南有一间教养院吼，原来因即马 BOT 摕起来咧做，有当时都来巡，来诶时阵我请伊食饭，我就摕即本诶即个李罗车清秀剧互伊看。我足烦恼，因为我已经有听着足侪迄杂音吼，咧甲我批评，讲我是为道教咧宣教啦，我着烦恼即个代志吼，想要台东演出，真靠医师斗帮忙，我惊医师吼，我受即款诶心情就歹啊咧，我怎摕互看？医师吼，你看觅，显咧看，随甲讲来啊，过来台东演出啊！我随甲问一句讲，你敢袂感觉讲，这和咱的信仰有冲突？伊讲安怎？艺术就是艺术，和信仰无关系。这句话你看，互我足感动啦。即摆来我诶合唱团内底我头我有讲去德国留学迄女高音，当然其中有一个角色伊担任，但是伊即摆就伫台南一间教会咧负责音乐诶。事工啦，司琴啦，指挥献歌队啦，一个月有甲领伊薪水8000块啦，结果因迄个牧师甲下令啦，你去唱即条曲你以后拢免来遮上班，要甲死头路啦，我是安尼要死头路，你去唱即款歌曲，你是为道教宣教，袂是为啥物会咧安尼吼？我迄只惊一条啦，伊讲即摆无啥收入，咧8000块对伊来讲真要紧诶款啦。所甲讲伊去台东接触伊无爱唱啊，袂当唱啊。代志发生变安尼啦，所以我有电话讲甲即个牧师讲伊这就是艺术，都毋是含啥物信仰。我嘛是基督徒啊，我有这为道教咧宣教诶，你就食我诶头路啊，无。伊去食你诶头路，你发薪水互伊。我讲我若是职业团体但是我演出费互伊啊。讲话足重视。我则探听起来讲捌做台南中会，啥物总会议长啥物话，安尼。所以你看，要推动即个
嘛是有即款的困难的。难免讲伫各宗教内面拢有种迄个基本教义的思想的人啦。你拄则咧讲吼，你迄个萧庆水有无？哦，伊嘛基督徒啊。伊啥物现代艺术中心的主任嘛吼。所以伊萧荣瑞啊，萧荣瑞啊。萧庆水，萧崇瑞。萧庆水啦，对啦，足熟的朋友，真好朋友。伊一阵仔做迄个台南市迄个文化局局长嘛。较早文化局长。对，我有机会咧，含伊讲着讲即个亚妈祖即种的，即佛教即庆典的代志啦。因为伊变做讲伊是文化局，所以若咧爱出来协调讲遮物件。伊的想法，伊就是讲，伊甲伊当做这是一种的文化活动啦，所以这个和拄则你咧讲的是共款啦，佮讲倒来讲，亲像讲，当然民间故事李落遮，当然可能遮个故事内面有加减去反映着台湾的即个民间的信仰啦，但是到尾我是讲艺术作品到尾拢是论述啦。你若讲有人搁去甲伊即个民间的信仰，迄个亲像即个王宗尧顶边有来讲嘛，伊讲其实王宗尧就是台南新学院的前院长嘛，伊讲即个，伊咧讲即个台湾，伊都顶了教会要迄个在地化，要定近台湾就是爱按遮个台湾的遮个节日，遮个故事去甲解说。解说含即个耶稣的教示的相像的所在，爱有迄种的论述去甲讲嘛。所以这毋是讲这艺术到尾啊一个程度，你会当个互人引起一个再创作的一种的灵感嘛。是啊，所以迄个麻豆即个太子宫的即个庙主啊。来听我音乐会，伊听了吼，足感动的，所以去了台顶伫发表伊的看法啦。伊讲吼，伊一摆来听着阮的即个清唱，伊才知影讲吼，咱是咧拜啥物啦才知影讲李落车是一个人啦，毋是神啦，所以发表讲伊的看法就是讲，咱这家人啊在。大众啊，拢咧拜即个太师宫、太师庙，咧拜李落车到底是咧拜啥物？头到大家拢毋知影嘛，拢乌白拜嘛，盲目嘛，若看到即出即个清唱叫了对即个李落车伊即款的敬意感啦，甲即个疼心啦、好心都有这诚济感触啦，所以毋通讲即出一定爱去遐表演，所以咱。实在是足个阻碍啦，嘛是爱做啊，嘛是爱做啦。乐观啦安尼今仔日是毋是到遮？敢有人要去讲啥？安尼迄个即个拜五啦对美国的北美的人来讲，即个拜五来阮是拜六暗啦台湾拜六啊！你若有要听酷世界，恁南北中的好友，伊毋是台中的台中的。台中对，是南北中。南北中嘛。南北中比较诶，咱算好友或者好，真好啦。后礼拜我听是迄个细节后面我甲哥迄个杨光晓，咱个电话个沟通一下可能咱爱有一个 dry run 啦。安尼看秀版即摆无伫遮，看迄个试看恁要放有要，你敢有要放影片？我有啊，我有其中我无有，你有我写一个 email 互你啊，我有讲着。所以迄个影片你要放嘛嘿，如果整个都10分钟啦，迄是我的见证啦，我伫迄个访宣的时阵要见证。好。头前无我时间，你可能上过无用啊，我写流程。我有看了啊，我有看过啊。第一内底拢有啦，拢有交代啦你即摆是迄个啥？我迄个简介我个人的简介，你讲无我当然拍开了。有，我拢拍开啊！我即摆
这好啊，我你讲会甲你讲。剪接是安怎？你讲拍袂开？等一下，我share 互你看哈。无，我我看想要登录迄个相片，我share 互你看。对，哦，你相片应该无困难啦，让另外摕出来。来，无你我调你迄个剪接，你等一下，我用互你看哈。好。OK，我甲写安尼啦哈，我甲写安尼哈。对哦，你若种抄起来都一种，哦。好。哦，安尼这你拢有看到啊？有啊。我拢放去，我即摆就是干那即张相片吼，你迄个放入一个 Word file 内面，啊，毋知是哪我即 Apple 的，我无法度通登录落来。哦，无要紧，我甲另外寄一张相片互你。对，啊，所以我即摆就是呢张相片，我甲伊放入去遮，啊，我即摆这还未正式发出去啦，吼。这是干那一个 draft， 啊，我会寄互你，啊，看写安尼好无？啊，你若有啥物需要修改？我看一下好。啊，佮另外迄个所有其他的 document 拢无问题啦，今日迄张相片尔，是毋是安尼？对，啊，就是迄 document 无需要放咱遮啊，遐啊，相片好，相片应该不难啦。我著寄一个迄个。对，嘿。啊，即摆就是讲迄个免啊，像讲你 Webex 作色的，应该是无问题啊。我无问题啦，嘿，我无问题。我操纵会使啦，不过我是你著从讲迄个我寄去，或者遐 document， 我拢种寄有四件吼，有 Word 档吼，啊有迄个PPT 档吼，啊到一个 video 吼，你会使我转互迄个负责人啦，敢是收班制啊，都什么因为做备胎啦，万一我遮有状况的时阵，你有啊，我遮会当甲你 backup 啦。对，你 backup 啊，我家己放啦，我想。家己放，对，你家己放听。我时间够掌握，够控制。好，安尼基本上我就是开场了，我就是把时间交互你，哈。啊，你来主持，啊，你来看啥物人要讲，啊，你来。你可能有简单我介绍一下，介绍我无知我这是对，当然啦，我就是开场嘿，我会简单介绍一下，嘿。好，啊，你即个物件吼，我较咧送一个 link 去啦，吼。我先安尼看有好势啊无啦，我是讲，我看一下哟。迄个 Simon， 你讲有要叫迄个拜托保定遐即马甲 video 小可放看卖叮当尔。我放过啊，无问题啊，迄无问题，我有放过啊。啊，你要share看卖啊？会歹势嘛，逐个来伤活吼，阮即马要讨论一寡遮物件，伤活要离开免歹势吼。会使好来，我来迄个，我放一个看卖咧吼。等下哈。我先我 stop。我放这 video 好啦哈。放 video。迄 video 甲要紧话些会突出吼。我即摆我看，我得先去搞寄出来。等下来。哦，这样好来。小等咧吼，歹势。好来，我即马甲叫啊，你有听到无？有吼。有。好来，我即马甲叫出来哈。share 袂出来啊？等你叫尔。哦。好来，你有看到无？无。你即摆咧开始啊？嘿，这个 file 较大，爱等一下。好吧，
讲遐你一定要有问题无？伊迄拢片段啊，无夹接啊，夹接了，无夹接。安尼。呀，这个画面袂夹接啦。袂夹接哦，那安尼吼，这毋是讲活长，这了10分钟尔咧。呀，所以我就是咧讲，你即摆爱小可试看嘛，像安尼的时阵都袂当啊。就袂使都歹看。那效果就歹去啊。再问你敢是讲你有八角诶？因为我讲吼，这我要较放弃嘛是安尼啦，因为吼，咱即个物件，即个效果就是差不多安尼尔啦。所以敢袂当讲切较短，我惊迄个看会好，短的时看会较好袂。我伊即嘛无讲真长的，差不多这差不多都是10分钟。即摆问题是卡掉咧啦，拢安尼夹接袂夹接安尼。声听袂清楚。呀，你有看到我无？即摆我人要做见证，你敢无？你敢袂清楚？有安尼会清楚，但是嘛是袂夹接啊。就安尼动作安尼停一下。安尼毋对，安尼我可能吼，安尼我就想出来，搁定来一遍。一个时间去练啦。对，我搁来一遍定看觅吼，后来我定。安声音呢？即摆无，即摆你无分享啊？要无分享吼，来好来我定来哇，这位啊，就对说爱先小可操练一下吼。啊，我这都拢伊所要求，我都拢用起来啊，你看。三妹，你敢有要伫这个时间，还是要迄落？不要紧啦，即个大家结束啊，嘿。我即摆看咧，好啦。对，别人袂歹势啦吼。袂啦，要离开的人，咱就大家先离开，不要紧，嘿。即摆有好势无？即摆。迄个Simon。同款。本来是安尼哦。啊，这我看这部分是袂歹啦，吼，啊，这个无必要来改善。即马是比头大迄落有唱歌跳舞的表演较好一点嘛。原来是断断续续的，原来是迄个。我个看。看边哪改善嘿。你讲讲这两题，这两题都无意思啊咧，着个要接哦，得找时间。你个方面是啥物啊？用别种方面来办敢会较好？我这是遮，你个 file type 是啥物款？讲话敢袂清楚？袂清楚。哇，就好甲再今仔有新试一下。无后礼拜就今仔就拢闹够奇怪啦，安尼啊。我迄个，你敢会当来试？你这是 YouTube 啊，毋是？我这是 MP4。啊是要用 YouTube， 我毋知影咧，可能爱试看觅啊。你安尼袂讲足好，即摆声拢无啦。好个在咧，无这真仔今仔有就先试。即摆因用迄个 Vimo 啊，我是捌用过，我用 Vimo 改成迄个效果袂歹款。啊是无我就寄过，你也知影，互你放。你个都有啊嘛，你都有一个卡片啊嘛，无你替我放。可能这边放嘛是同款的效果。我来试吼，不能听，我会当试迄个
来变做 YouTube 哈，咱来试看卖啊啦。 YouTube 哦，无用我来 YouTube 安尼嘛是使，安尼我这就是 YouTube 我改做 MP4 的，无就等于原来源头。哦，你是 YouTube 我改 YouTube，啊，无你放 YouTube 看卖啊，因为你搁改一遍过行，可能是改的中间就迄个。有失真去啊。嘿，我想我这甲安尼甲掌控因的 YouTube 吼，有当时啊吼，你放的时阵吼接不上，那就卡在那里。哦，嘛安尼啊。 嘛是安尼，无，我咱还佫一个礼拜时间，咱慢慢来研究。好，研究看卖。好，多谢你，后来我想，既然就互你交代着，咱来个创好势。好啦，毋是我交代，我来邀请啦，请。无啦，我讲这是嘛真好啦，拄则你讲了几啊议题哦，讲啥物传统义卖本地化，对不对？还有在地化、本色化。这拢按你着福音歌，这是介典型的嘛，讲好介好啊。就这个机会啊，当一个迄个吼，上帝的话安尼吼，这中合，我想真侪人拢会当接受啦。阮即回转去吼，感觉效果真好啊，特别迄对迄老大人长照中心啊，主要是大家人咧关心嘛。因为都真有听心，真好。啊，去原住民的所在，去台湾住吼，真好。阮去参加的人吼，啊，是在场的人，我感觉讲吼，这是真值得一趟生命之旅。啊，当然啦，你着去读圣学院啊，真好啊。并不是你伫中间无认识，讲你爱读圣经，爱参加组会，参加团体吼，啊这。即摆就较好啊。有较好了，好了，我即摆迄个换做我来找迄个原来迄个 YouTube。啊，无咱过来试啦吼，咱今仔日就过来试，好，今仔到遮到遮哈。我歹势哦，知影发生即款代志，即款迄个不这试真是真好啦，啊无，嘿。好啦，我说即摆两项要办的代志，一项就是我相片，我就单独寄去互你。啊，另外是我从这个用 YouTube 新方面，咱个找时间，咱个小议言一下，排演一下看。啊，其他迄应该无问题，其他我在迄个 PPT 的应该没问题啦。OK， 好，好，多谢恁哈。好，多谢，拜拜。拜，谢谢，拜拜。我们要几个人伫现场呢？好。